加过自补液的轮胎没气了怎么办？来，我们看这条轮胎，给这个加过自补液的轮胎充气，发现这个轮圈与轮胎之间漏气，充不进去气。我们现在把这个轮胎给拆掉，这个轮胎拆掉了，我们看到这个轮胎上面到处都是自补液。现在把这个真空胎从钢圈上给它取下来，上面里边到处都是这个黑不溜秋的自补液。现在给它用水清理一下，再冲洗干净。现在冲洗干净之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轮胎还给它装回去，看一下能不能充进去气。装好了，现在充气，这个已经能充进去气了。充进气以后，现在用这个泡沫水给它看一下是哪里漏气，找到了漏气的地方，还有另外一个地方，两个地方漏气，一个是这个钢圈这个地方漏气，就不好搞了。跟这个车主商量之后呢，给这个轮胎加一个内胎，可以有效的解决这个钢圈与轮胎之间漏气的问题。现在把这个内胎给它装进去，打好气。这个打好气以后就不用试了，这个肯定不会漏气。现在给它装好就可以了。真空胎里边加一个内胎是不是特别好用？大家认为这个方法怎么样？